咳嗽总是发生在夜晚，断断续续2-3个月也不好，那一定要特别来重视，因为它很可能不是单纯的咳嗽，而是一种特殊的哮喘，临床上叫的咳嗽变异性哮喘。它的特点就是夜晚或者凌晨干咳，白天几乎不怎么咳嗽。当吸入到冷空气、油烟、灰尘、螨虫等刺激，咳嗽还会明显的加重。到医院无论查血常规、胸片还是做肺 CT， 都发现不了异常，并且吃止咳药、消炎药也没有好的效果。这种咳嗽持续一段时间后还会自行缓解和消失，但是到某个特定的时间段或者是季节，咳嗽还会再次发生，特别的有规律，属于哮喘前特殊的阶段。只要及时的辨证治疗，是有机会彻底治好的。所以出现这种咳嗽，一定要及时的诊断，及时治疗。